都要破坏修订的青红对面吹，下的玫瑰能否收回地上的滋味，有人称呼不会怂恿三年的梦对，能否保证十年的约会，有人放生无愧。爱着山红的水一画成了彩虹，在他们中一口气走上了星空，山笑的亮起整个夏天渴望的辉煌。清淡与浓烈，好与坏他都尝过，他从不介意自己被命运捉弄，按下了闹钟，开启下一个梦，按下了闹钟，开启下一个梦。38 37 40 41 42 47 48 49 50 51 52 53 54 55 56 57 58 59 60 61 62 63 65 66